分别给大家看一下我家2个社恐社牛的具体特征。豆包包社恐，给它剪指甲，它的手就一缩一缩，我还以为它的手是哪里坏了，仔细的每个指头都检查了，还给医生看了，最后医生的结论是，他只是单纯的不想让我碰。社恐南瓜瓜呢？这是什么意思哦？最后再看社牛欢喜头。这是不是也嫌弃我